对，我们看到这些报道了，都非常的清楚了，这就是一个偷窃的行为了，而且这个偷窃呢，那么有明确的目的，那么华为的员工呢，那么现在也承认，因为呢，他们呢正在开发这些就是包括机器人方面的一些软件呢，或者他们的项目了，那么所以在这种情况下，你可以看到了，不仅这是一种偷窃行为，而且是一种以公司的利益呢，由公司来那个指使了，通过这种与 T-Mobile 的这种商务活那个合作过程呢，那么最后带来了就是这些。他们的合作过程整个中断，而且给 T-Mobile 了带来了那个非常大的那个损失。那么，所以我觉得从目前的情况来看，美国那么对华为和中兴呢，就像那个美国的马里兰的那个参议院那个院那个议员呢，Holland 他说的，他说其实中兴跟华为呢是一个货币的两个方面，那么他们对美国的国家安全呢都形成了长期的一个威胁。那么我觉得美国这种从国家安全的角度来不断的曝光华为和中兴的话，不仅是对美国的国家安全有重大的意义，会影响我们在美国人生活的那个就是基本的生活，各种那个使用各种软件呢和我们的安全的意识，同时呢，现在我们也看到美国影响了整个就是五眼国家联盟。那么，所有英语国家呢，那么他们呢，现在在采取措施，那么在制止华为的产品，那么进到他们的这个国家的这些基础结构里边去。同时呢，那么这种努力呢，你也可以看到，在欧洲和日本呢，其他国家呢，也都在扩张。那么，所以我觉得，华为呢，其实正好在尝一个就是中国政府惯用的一个那个做法呢，最终尝的这个苦果。也就是中国政府长期以来呢，用中国的市场在挤压西方国家，或者要西方国家的公司呢，为了市场的那个利益呢，要他们转让技术。那么今天呢，你可以看到高科技的市场，那么最大的市场还是在美国和那个欧洲和日本。那么他们呢，在用他们的市场在报复华为了。那么所以在这种情况下，那我觉得华为因为它与国家的这种一体关系呢，它最终呢，在那个付出一个高昂的代价。